新书快报，欢迎跟着一只可爱的小狗帕可在书本里头探索各种的音乐。这次呢，要带我们体验的是纽约街头的嘻哈音乐跟嘻哈文化哦。欢迎水地文化的总编辑陈嘉芬，嘉芬你好。周翔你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很难想象啊，要用书本来探索音乐啊。那这次这本呢叫做帕可好爱嘻哈乐哦，每一页都有按钮，按下去真的会有声音哦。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书呢？其实这个书呢，它是法国的一套有声绘本。那我们是在2017年开始出版第一本，到现在已经出版了10个不同的主题。那嘻哈乐就是最新的一本。嘻哈乐啊，对，我们来听一下声音吧。好。这是什么？唐老鸭吗？这个是一个鸭子，因为我们讲到嘻哈乐一定会想到涂鸦。那其实这个音乐搭配的是这个鸭子它在做街头涂鸦的时候，不小心把它的喷气罐打翻了，所以它有点生气，它就不太高兴这样子。所以我们不是只有听到音乐，我们会听到跟嘻哈文化所有的声音。对，在这个书里面呢，不只是音乐，也有有趣的音效。然后刚刚讲到鸭子啊，因为这个绘本里面它有很多很有趣的动物，把它拟人化了，所以它的角色非常的可爱。像刚刚周翔讲到的小狗帕可，它就是我们这套书的主角。那它是穿着红色的衣服，它会穿梭在各个城市里面，它很喜欢音乐。那我们还会看到像是有可爱的长颈鹿，脖子就很长，然后会保留它的斑纹，或者是很多其他的动物，它们可能会跳舞，也会弹奏音乐。这本帕可好爱嘻哈乐，其实它是有机关的，按下去就会有声音跑出来，而且还有很多可爱的动物。不过我想，因为这套系列书主要是要介绍音乐嘛，所以我们会在音乐里头探险。那我对音乐绘本并不是很了解，这一套帕可帮我们探索音乐的书，跟其他以往的那种音乐的绘本有什么不一样呢？好，那其实啊，过去其实台湾也有很多的音乐绘本哦。那大部分的音乐绘本，它是用绘本，就是书本身再搭配 CD， 所以在家长跟小朋友在看这个书的时候，可能就是要看着书，然后想要听音乐的时候，还要另外去播放这个 CD。可是我们这一套帕可好爱音乐的绘本呢，它比较不一样的是，我们只要翻开书，里面有音乐符号的地方，我们把它轻轻按下去，就可以听到这一段故事对应的音乐。像这样吗？对。其实我看到那个按钮，我都忍不住想要按下去。忍不住，对不对？因为很多小朋友看到这个书的时候，他也是就会，因为它还是一个很立即的、直接的反应，就会想要按下去。那刚刚那个音乐，我觉得好特别哦，好像有那种很强的节奏以及人声刚刚的这一段的话，它是比较是像 DJ 在刮唱片，因为 DJ 刮唱片这一件事情呢，也是在嘻哈音乐里面很常出现的一个元素。难怪会有一点重复某一个旋律的一段一段这样的感觉哈。对，其实我想特别讲一下，是这一套书它的音质非常的好，就很像那个不管是 DJ 也好，乐手也好，好像就是在你旁边直接在做演奏。其实在这个书里面还有很多画都是那种场景超大的，比如纽约那种公园里头一堆人在那边跳嘻哈，或者是在那个舞厅里面那个 DJ 在那边狗乖狗乖狗乖的时候，旁边的动物都在玩这个帕可在音乐世界里头的探险。那这一本呢是带我们介绍到嘻哈乐哈。那小孩子在看的时候，父母在旁边要在做什么？是也要动动嘴巴的吗？OK， 如果小朋友可以自己看，那应该最好了，因为父母就可以去做自己的事情了。那如果小朋友还比较小的话，其实这是一套真的非常适合亲子共读的书。那我们一般绘本，我们就是看图像，然后说故事。但是这一套绘本刚刚讲了，它最重要的是还可以一起听音乐。那而且小朋友因为听到音乐就会有非常立即的反应，他的身体就会跟着摇摆动一动。所以一本书我们就可以让小朋友就是不管是视觉、听觉，然后他的身体的五感都可以得到开发。是，我想在听音乐的同时，自己如果可以身体也跟着参与，例如说跳舞，或者说你把手呢放在嘴巴旁边发出这样的声音。这也是我们嘴巴发出来的声音吗？对，这个就是人声敲击乐，就是我们俗称 B-box。这个也是在嘻哈乐里面很重要，就是一个元素，就是它可能没有乐器的状况下，只有人本身就可以靠着它发出的声音，然后来演奏音乐。其实我看到帕可好爱嘻哈乐他就是画了一个主角，
用手呢放在嘴巴旁边，然后你就可以感受到他原来是用嘴巴去做出这样的音乐的。我好想多了解一点嘻哈乐啊。如果想要再多了解一些嘻哈乐的话，其实我们翻到书的后面，它一方面它有把嘻哈乐的一些元素再做一些简单的介绍。每一本书它后面都会有不管是乐器也好，或是这个类型音乐的介绍，或者是有时候我们主题是音乐家的时候，像是莫扎特或维瓦蒂，书末都会介绍这个他的一生一些重要的乐曲。那除此之外呢，如果小朋友听完之后说哇，对这个类型的音乐非常感兴趣，现在因为手机很方便，家长可以根据我们书后面有把我们书里面节录的音乐的片段有曲名，那就可以上网做搜寻，然后跟小朋友一起分享，一起来欣赏。没有想到这只可爱的小狗帕克好像穿越剧一样带我们到了你刚刚讲说还有什么古典音乐啊？对，有其实他去的地方还蛮多的，歌剧院啊，甚至是非洲都有哈。书里面还有很多有趣的场景跟他们的穿着打扮，例如说讲到嘻哈，我能够想象到大概就是个鸭舌帽啦，可是在书里面我竟然看到了超大的项链，还有什么东西呢？是，其实我们想到嘻哈乐的元素在这本书里面都可以找到，虽然你在读故事的时候文字并没有特别把它点出来，但是我们一翻开这个书就看到，比如说它有很多色彩鲜艳的服装，然后这些动物因为它已经拟人化，所以它们穿着嘻哈的代表服饰，像是比较宽松的大大的 T 恤，然后短裤，然后或是运动风的这个运动服，然后还有无袖的背心等等。那还有大大的眼镜啊，或者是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元素，就是在这书里面有一些动物，它们手上都会提着非常大型的手提音响，对，因为突然讲不出来，是因为我们其实现在很少在用这个东西了，大家现在都用 MP3， 对不对？所以只要有这几样东西，你就看得出来它是嘻哈了。对，就很有嘻哈风。其实除了这一些配件之外，我们刚刚不是有听到一个音效，就是那个唐老鸭在发火，因为他摇那个喷漆罐，有没有出了状况了哈？那其实呢，在他喷漆的时候，这一本书我觉得如果你光看视觉，你会非常压抑，说原来嘻哈的喷漆地点然后喷漆的方式都不一样。一开始就是他在纽约街头，然后空中有一个铁轨，然后那个地铁的车厢跟车厢里面到处都是这种涂鸦啦，而且那个涂鸦还有一些主题哦，例如上面可能就会写 hip hop， 背后会是像一个雾状的背景，然后甚至还会用喷漆喷出一个闪亮的光芒啊。我觉得这个嘻哈文化真的好有趣哦。那除了嘻哈之外帕克还带我们去了哪一些地方，有哪一些不同的音乐形态呢？要不要给我们介绍一些比较稀奇古怪很有趣的东西？ OK， 我要特别推荐的是帕克好爱非洲乐，这很多小朋友都很喜欢，然后我自己也很喜欢。哇，连非洲都去了。对，我们来听一下就知道了。哇，我觉得好像是狮子王的现场哦，有没有很辽阔的感觉？好棒哦！还有什么很奇怪的音乐吗？OK，除了非洲乐之外呢，像小朋友应该还会很喜欢的是帕克好爱莫扎特。那莫扎特这一本里面的曲子，因为小朋友都非常耳熟能详，因为在我们的生活周遭都经常可以听到。像里面就有一段很可爱的情节啊，就是因为帕克他太喜欢莫扎特的音乐，他就弹奏弹得非常的大声，就引来楼上邻居的不满，就锵锵锵锵锵在敲那个地板，警告他们小声一点这样子。其实剧情也是帕克系列非常重要的关键哈。例如帕克好爱嘻哈乐里头那个剧情，就是这个帕克在街上呢加入了一个音乐团体，叫做布朗克斯小子啊，然后要去跟另外一个团体黄色炸药队呢就要来尬我，你看多么有情境啊！另外我还听说他在别的系列里头带我们看音乐的时候呢，甚至可能会谈恋爱，所以很好奇，所以帕克在各种不同的情境里头他们会遭遇到什么呢？非常欢迎大家来看看这套由水滴文化所出版的一系列的法国的绘本哦，叫做帕克好爱嘻哈乐。非常谢谢水滴文化的总编辑陈嘉芬，谢谢您。谢谢。听众朋友，如果想要重复的收听我们的节目，或者说您只听到了一半想要补足的话呢，我们在脸书、YouTube、Spotify、Podcast 都有新书快报，欢迎您下载 APP 订阅频道。我是周翔，下次再会。